抓一条虫来烧自己养，这是呢。刚刚你看王世坚绿营自家人自己的一个评论，现在第一名风暴越演越烈，因为他不止呢之前这个因为政治责任请辞，但是又回锅，而且还是有几职的顾问。好，资深媒体人也有分析，先带你来听。派系之间有人因为看不起新书系吃干抹净，所以故意这样把消息弄出来，然后就是要掀起派系的斗争。大家想想看，第一个，本来。郑国会已经没有几个人了，好不容易有一个交通部长，交通部长那边挨的也很辛苦，挨了两年，结果现在因为这件事情他下来了，他下来了，你苏贞昌一副没事人的样子，还把王国才升上去了。对啊，王国才是谁？局系的。之前人家想说，好，你郑国会把我这个林佳龙拉下来，你要换一个郑国会给我上去啊，你至少别的部长换一个给我吧。对啊，结果都没有，我郑国会就没了，我郑国会一个都没有了。然后呢？现在换一个王国才，还是你局系又是你新书的？是怎样？你们新书系要把整个所有的官员全部吃光，你们才甘心啊？你要知道，尤锡坤这个立法院长已经当了够窝囊了，你知道吧？大家想想看，为什么丁义明敢打电话去给尤锡坤这么呛？理由很简单，就是跨立博嘛。你能怎样？你尤锡坤能够像当年王金平一样？王金平是确实可以跟总统对着干的人哦，他当初不就跟马英九对着干？尤锡坤有这个能耐吗？尤锡坤登高一呼，几个人理他？根本没有人要理他，对不对？所以呢，尤锡坤就是个橡皮图章，所以他已经当了很窝囊。表面上叫立法院长，实际上就是个橡皮图章，什么事情是蔡英文说了算，苏贞昌说了算，跟尤锡坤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他已经当了够窝囊的时候，你们还这样子打落水狗，落井下石，不断的去追杀他，要把郑国会全部歼灭，是可忍孰不可忍？所以这一次呢，郑国会管你的就翻了。你看昨天陈林飞不就讲了吗？陈林飞直接就说：“你丁一鸣这样子要顾虑到社会的观感哦。嗯”正常来讲，陈林飞这么敢跳的人，他会这样讲话？对啊，你可以选择不讲他不要吭声就好了嘛。对，他为什么特别要讲？就是不爽了。老娘不爽了，就是讲给你听的，不你喜欢的话。哇，其实这回这用人是不是出了很大的问题？为了整顿一己，用人为私吗？这回苏贞昌的用兵用将，是不是把绿营的派系各个派系之间的角力跟斗争血淋淋的直接搬上台面，毫不遮掩呢？来看一看，在2019年，其实当时呢，苏贞昌调整了公股行控的行库的董座，包括了张营、土营跟何库营。先斩后奏。好，去年啊，包括2020年的时候，他也更换了国营事业的董座，包含桃园行情、华厨、华夏，外传是要压林佳龙。好，这样的用人，其实现在呢，交通部长林佳龙也因为台铁太鲁阁号重大事故来下台了，由政务次长王国才来接任，但是呢，也被外界炮轰。来看看，其实英系的掌名人就说了，部长下台，政次升官，这个逻辑他一直想不透。另外呢，郑国会这个绿营的郑国会的派系也有方面呢，也有人说，其实呢，来看到是第一名，现在反领高薪，真的要注意社会的观感。而且来看到是呢，自家立委陈明文就是好像炮轰说，这个到底是什么样的逻辑呢？蓝军更踢爆了太鲁阁号的事故边波工程，去年的督导小组当初其实就是王国才呀。但是当时他就被任了，但是没有作为，反而升官。另外呢，包含了驻日代表的谢长廷为日本核废水训台湾，这些人通通都把官位做得稳稳稳，完全就靠的是他苏贞昌还有蔡英文的力挺。他们怒吼民进党用人完全是派系考量。结果硬性对比因太鲁阁号事故下台的林佳龙笑得很勉强，王国才反倒心情好得很，这回终于爬上交通部大位，但自家人可不买单，直接开枪。啊，部长落台，政府处长都没输，行政单位都没有事情吗？哪一个部长没有负责任的？但是看起来你们政务部处长好像都没有责任，部长落台，政府处长升官。这是什么逻辑？英系立委陈明文开炮，恐怕不是没原因。这回苏贞昌眼中钉，政务会的林佳龙被拉下马，而王国才正是局势不起家，被归类局系新潮流，和苏系正式合作伙伴。但蓝军踢爆太鲁阁号事故，明明去年发现边坡工程没护栏，督导查核小组却半年多没作为，当时负责的就是王国才，没被就责，反而升官。他督导的结果
没有就是赶快的改进，这件事情真的是政府杀人帮派的味道，就是说只要跟对人哦，即便你犯100个错，那一样会被升官了。管理犯天大错，跟对人池塘就有份。王国才有苏贞昌挺，不降反升。而驻日代表谢长廷为核废水还帮着日本训台湾，小英力挺，谁敢吭声？毫无章法。王国才是苏贞昌的爱将，像谢长廷，他听完日本训之后回来训台湾的人民。蔡英文也好，苏贞昌也好，他们在用人完全是派系的考量。蔡政府专业挂嘴边，但遇上非我派系就去旁边。从王国才升官，谢长廷坐稳官位，民进党用人哲学就看你老板跟到谁。记者蒋宏启、李义璇 ，SH 小组台北报道。